退休政策催生联盟等等的民间团体指出讲，2022年全台湾有超过27000个年母，所有6成以上拢是50岁以上的。这就代表讲，未来10年以内会有超过16000个年母要退休。未来恐惊要找年母会真歹找，好政府爱提悬年母的奖励金，才才有人来做。虽然为1月开始，退休补助调悬到每个月13,000，各政党总统候选人也提出各种的退休政策。不过，退休政策推行联盟等团体在去开记者会表示，公共退休的根本问题也是在认定，因为根据统计，2022年全台有27134个年母，50岁以上所占总数6成以上。未来10年之间，到16000多个年母会陆续退休，恐惊让家长愈来愈歹找到年母。那因为我们其实就是夫妻2个人，那如果没有保姆的协助的话，其实我们在兼顾工作跟家庭上面，其实就会非常的困难。托育政策最大的问题就是政府没有对于提供托育服务的工作者提供相应的支持，保姆的薪水可以养活自己，但是难以养家。退休政策催生联盟表示，养母的薪水是退休费加退休补助组成。不过经过来算，只有新竹市、金门县、延安县的养母全职收入，应负担请养一个囡仔；其他县市养母的薪水，当然能勉强家己生活，无法度请假。好真侪少年人无愿意做这头路。政府虽然说每2年会依物价指数来去调整费用，可是它其实费用定出来，它就是一个上限。当今天如果保姆他是很用心，他想要投入更多，或是家长有他特殊的需求，你费用也是没有办法加上去。那其实变相会让保姆认为说，我的费用就只有这样子，我做再多也只有这样。面对退休服务人力的流失，民间团体也共同呼吁政府应该将年母的奖助金为即卖1年12000，调悬到1年24000，各户奖助金改做依照退休人数等比例加钱，这样互更较好的年母能留落来，而且更吸引更较侪人来加入。记者综合报道。